就是，好，想想那个，先随便说一下，说一个行业院去呗，是吧？一边听一边的啊。那该做什么好？对。一个人一杯是吧？定位店一般都给邮箱，比较麻烦一点。那改成定位店。这定位店是吧？这定位店改成邮箱。是这，对。现在是吧？你那边这，都需要充电台，刚装好的那边是吧？多一下你是也吧？管这个了？就像这个。这是吧？双击这个21这个电容啊，双击。插着，OK，现在连上了。连上了，电脑都连上，开始，然后启动，对，注意啊，获取，没聊这一面。院联方向邮箱，页面连上邮箱，对，啥意思吗？是啊，是啥意思？邮箱，确定。还没过来，选择，这。图形相对稳定，稍后第二个邮箱，OK，转一下去，现在可以改速度，双击，这个是速度啊，速度三百，多少？这边，200，然后差不多，一样，先让确定啊。在这里的一个信号我给你看，确定好下载，可以改下面的，载，也可以不改。可以，其他也不用了吗？直接下载，报警了，报警，报警。图形导进来以后呢，第一个先定一下定位，按一下。档，然后往下落，快接近材料的时候，按一下这个手型，改成慢速，切换成慢速，慢速看着这个刀，好，一般切割材料对刀的话，对这个台面，要切透的话，就是刀尖挨着这个台切面的时就候，刀行，尖挨着台面，对，好，落这个状况就可以按这个地定位，是否确定地定位，按确定，然后按一下手，然后快速的把升升。然后叫它离开这个材料表面，就可以了。按一下高定位，这就是台刀的高度。现在呢，就是再按一下这个定位，就是定位的意思是起点，切割图形的起点，也是这个蓝色的点，也是这个蓝色点，这个蓝色点，蓝色点的位置。好，可以先走一下边框，看一下需要多大的面积材料，现在都可以了，直接按着开始就行。直接开始吧。对，你扶着。开始，你扶着，它有个延迟。所以呢，这个是没有台道，可以设置上台道。在R1轴参数里面，一个旋转角度，如果是改成180度，它这个刀拐弯的时候就不抬了。如果改成那个80度，在直角的时候，它会抬起来的刀。然后按下定位，从这里开始啊。你按开始，它是有个延迟，你看抬刀吧。你按开始是一个延迟，是风机吸附的时间。行，好嘞。